去的封建王朝里，老百姓的地位是极其低下的，没有任何的人权，而且啊，是可以被随意践踏和欺辱的。在那个时候，人们一旦犯错误，就会受到相应的酷刑处罚，其中有一些刑罚真的是让人痛不欲生。在明朝的时候，有锦衣卫这个名字，虽然在电影里也了解过，他就是穿一身黑色的衣服，戴一个帽子，在夜里的时候会监控朝廷大臣，而且有任何动向啊，随时向皇帝上奏。这就是锦衣卫给人留下的印象，很有神秘感，但看上去也很残忍。锦衣卫在早之前啊，就是朱元璋皇帝设立在身边的侍卫，主要掌管皇帝出行的礼仪安全等等问题。他们是深受皇帝信任的，主要是在于跟踪、抓捕、审问等众多中都有他们的参与，甚至他们的权力也是非常大的。但也有一些人比较骄纵跋扈，如果看不顺眼了，就可以随便的给你安个罪名，把你抓到监狱里。所以在那个时候，人人都是很惧畏锦衣卫的。然而锦衣卫的身影是在整个京城中随处可见，所以那个时候的人们都是很老实的，如果一旦触犯了锦衣卫，那就要受到很严重的刑罚。通常他们在处理罪人的时候用的刑罚都是很残酷的，其中就有18种，包括琵琶刑。很多人都不是很了解，觉得还有这种刑罚，难道是让你弹琵琶琴吗？所以啊，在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，这个不是简单的乐器，它主要是将人按倒在地上，把你的手脚进行捆绑，脱去上衣，露出肋骨，然后用起尖刀，用力在肋骨上来回的弹拨。这种刑法是十分残忍以及痛苦的，又痛又痒，最主要是手脚都被束缚住了，无法反抗。这种刑法真的是堪称生不如死。在过去那个封建时代，所以啊，有很多刑罚啊是让人生不如死的，而且那个年代的人是相当受罪的，没有人权，没有背景，没有钱财，那你就是只能任人欺辱的奴才。一旦你的领导有不顺心的时候，就可以随便的把你暴打一顿，或者是有些人更是用来做了宠物。在过去那个年代，无论是男人女人，活得都没有那么幸福感，因为他们的生活是充满了残忍。所以看到以上的内容，我们真的应该感谢生在这个盛世和平的年代，可以选择自己的人生，没有战争，没有暴乱，也没有压迫，而且生活的每一天都是有幸福感的。古代最可惜的三个人，只差一步就能一统天下，却偏偏没走好最后一步。这几人的人生经历当真是完美诠释了什么叫走错一步，满盘皆输。原本最有希望统一天下的他们，结果却因为一时的糊涂，导致最后功败垂成，实在令人可惜可叹。第一位，闯王李自成。在古代那些争霸天下的人当中，最可惜的就要数李自成了。他原本是最有机会成为第二个明太祖的，结果却因为一时的贪念和迷之操作，功亏一篑。李自成的失败其实并非偶然，恐怕与他的性格有很深的关系。崇祯17年3月17日，李自成率领大军牢牢围困北京，此时整个大明江山对于他来说可以说是唾手可得。然而这个时候，李自成却做了一个迷之操作，眼看着就要灭亡明朝了，他却派太监申知秀和杜勋两人觐见崇祯，表达了自己想要同朝廷议和的想法。李自成的要求并不高，只要朝廷允许他在西北割据称王，然后再赔偿他100万两饷银，他就可以从哪来的回哪去。甚至如果朝廷有需要的话，他还可以协助朝廷剿灭辽东清军和其他义军。对于崇祯来说，这简直是天上掉馅饼了，但是崇祯也展现了迷之操作，他竟然拒绝了李自成的提议。不久城破后，崇祯就在眉山吊死了。李自成攻入京城后，按照古时候的说法，那已经算是改朝换代了。这个时候只要笼络好驻守在边疆的大将，再照顾一下民间百姓的情绪，基本上就算是完成大业了。然而此时的李自成有些飘飘然了，非但没有约束手下官兵，反而纵容他们四处为祸京城，最后被逼退出京城。
此时李自成可谓是一步错步步错，从京城撤退后一路败亡，最终在湖北通城县九宫山被几个山民误杀，一代豪杰就此陨落，实在令人可惜可叹。第二位，霸王项羽。世人常说与之神勇，千古无二。作为武将来说，项羽的战斗力绝对是毋庸置疑的，在古代名将中属于天花板的存在。然而战斗力爆棚的项羽却有着一个致命缺点，那就是为人太过小气，舍不得官爵。将士们打了胜仗，项羽却不舍得封赏他们，这一点刘邦就做得很好。甭管有没有打胜仗，起码大饼先画出去，这样将士们打仗才不会惜命。曾经有位伟人这样评价项羽：宜将胜勇追穷寇，不可沽名学霸王。项羽除了小气之外，为人处事还显得十分妇人之仁，这种性格在争霸天下的过程中绝对是大忌。倘若项羽在鸿门宴上诛杀刘邦，还会有后来的这些事吗？显然项羽始终是没有明白这一点，这也是为什么就连范增最后都要弃他而去，因为项羽的性格并不适合争霸天下。第三位，枭雄曹操。正所谓成王败寇，曹操在历史上的名声一直不怎么好听，甚至还被当成是乱臣贼子这样的反面人物。实际上在东汉末年的乱世中，真正为中原百姓着想的人就是曹丞相了，他衷心希望天下能够太平无事。在这一点上，曹操比刘备要纯粹多了。刘备虽然名义上是想复兴汉室，实际上他自己又何尝不想当皇帝呢？在刘备看来，毕竟自己也是汉高祖刘邦的子孙，以前以皇叔自称那是迫不得已，如今自己占据益州，既然同为高祖后裔，这江山他又如何做不得呢？因此曹操至死仍为汉臣，刘备却在汉献帝还活着的时候称帝了。在东汉末年，曹操是最有机会一统天下的人，结果却因为一时不察放走刘备，导致放虎归山，平白使自己多了一位劲敌。倘若曹操当初诛杀刘备，也就不会有后来的孙刘联合。试问天下英雄，还有谁是他的敌手？在这三人中，最可惜的还是要数李自成。他明明已经占据京城了，却昏招迭出，最终断送了大好形势。不过历史的车轮是滚滚向前的，他们的失败是偶然也是必然。作为历史人物，他们毕竟有着自己的局限性，